要和母语顶经这台南大学参台南高雄的小学来合作，举办台语家庭计划，搁再结合着机器人来辅助囡仔学母语。这个学期的目标是要推展到2000个家庭，因也希望讲政府整合资源做伙来推动。 阿嬷摕囝金箔啊，要去邮局领钱。学生对系统一句一句练台语，每一人各有一只机器人来负责。本正敢若伫台语课才通使用，即阵无受空间限制，返去厝靠网络嘛通继续学习。台南大学争取到国科会国家高速网络参计算中心的资源，并且推出台语家庭计划。按算这学期要招2000个家庭加入，甲母语教育对校园延伸到厝内，嘛增加亲子互动。本地袂晓台语，毋过用即个 AI 系统，我有进步，真趣味。发现学校呢教，伊拢比我捌搁较济小看一寡单字安尼，所以我感觉学校咧教即袂歹。 这个年纪剧较有台语、英语做对照，唔来当陪人开讲，加当讲母语来产生相片。副总统嘛是做体验，认为这项科技有效生囡仔注心学习。另外学校搁设奖励金，鼓励亲子开喙讲台语，伊嘛期待有更较侪家庭斗阵加入。阮的家长会就感觉讲哦，安尼做有意义的，所以阮会长吼有伫阮家长会遮布一个状况吼，希望各会当做阮学校这个计划最佳的一个推手。 咱先来一个先导计划，咱邀请咱的林德国小、永福国小、个南安国小、高雄的东光国小，希望讲有2000个家庭、2000个小朋友，伫下口学台语学了，对厝会使来继续来讲台语、学英语。练习过程系统会自动收集各地头的腔口，互台语语料愈来愈多。台南大学李建兴教授希望教育部甲文化部通整合资源来斗推萨，甲台语家庭拖到全台湾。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。